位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赛事直播。您今天收看的是三星杯半决赛的两盘对局。今天我们很高兴是邀请到了谭笑九段和我们一起在演播室呢欣赏这两盘精彩的对局。谭老师您好。瑞姐好。那么这个三星杯这个连续作战啊，今天是进入了半决赛的这样一个赛程。半决赛呢四位棋手，我们中国是占了三员大将。对，三位。那么首先呢我们要给大家介绍这盘棋呢，就是谢晓豪对唯一的一位韩国棋手，对申真旭这么一盘这个中韩对决啊，也是大家比较关注的。是的是的。申真旭是唯一闯进八强的一位韩国棋手，上轮刚赢了十月。对。对，也赢得非常的惊险。是啊。本来觉得已经可能是要把申真旭淘汰掉了。没错。他这个申真旭好像这两轮是吧，对，这个八强还有16强都是赢得比较惊险。非常惊险，连笑那盘棋也是，但是。那盘也是有故事啊。对，有时候就是可能运气成分占的一方面，实力是一方面。对。对，但是我们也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也是强者运强是吧，我们要承认小申目前是韩国排名第一位的棋手，确实是有这样的实力。好，我们现在看到的对现场画面。这也是在中国棋院，我们中方的这个对局室是在中国棋院。对。这是申真旭。申真旭应该是在韩国棋院。对。我们看到这个虽然是网棋是吧，现在都移到网上下了，但是你看这个对局室啊，这个配置啊，包括电脑啊摄像头啊，也是非常的专业现在。对。好，那谭笑我们要不然今天先进入今天的棋局。那这盘棋是申真旭执黑啊，不，谢尔豪执黑，申真旭执白。黑棋小目。那白棋是、上面小目啊，谢尔豪是一个错小目的开局，对啊，是这个开局都是比较常见的啊，大跳。感觉上，对申真旭来讲，我觉得可能要先捞后喜这种风格比较好下啊、哦，是吗？或者跟他形成乱战啊、你觉得跟他比功力有点累是吧？对，是的，是的。我看今天网络上那个丁浩讲解，然后就是丁浩形容是申真旭现在是有两套武功、一套等于是 AI 的武功、然后一套是自己的武功。哦，是吗、就两套都很厉害。对，等于是 AI 的武功的话他学的已经也非常好了。对，申真旭我们知道他有一个外号叫申工智能是吧、意思就是说他对这个 AI 的招法狗招特别清楚。是的是的，可以说是尤其在布局前面是非常强的，基本上没有什么变化是他研究很深不知道的。 对。那么我们来看今天的这个进行啊，前面这个都是比较常见的挂角小飞拆边。那么谢尔豪点三三。谢尔豪这个和申真旭，我好像他们交手也有不少次哈。对，有5次。有5次哈、但是好像成绩不太理想。对，5次应该是都输掉了。应该是申真旭是他的苦手。对，是的、因为申真旭确实非常强大。对，我看了他们那个历史战绩其实跨度也蛮大的，从6年前、就是他们都是很年轻新锐的时候就开始有过交手的记录。对。黑的趴。不知道这盘棋谢尔豪的布局有没有这种特别的准备啊，因为我记得前天啊是连笑对申真旭的时候、当时是连笑是准备了一种就想进入申真旭不是很熟悉的，所以下了一个对角那种、今天感觉谢尔豪下的是比较常见的。对，其实因为这个三星杯的赛程啊它是这样子一气呵成的、对，基本上没有停顿是吧，对，中间有一天的休息。对，那么对棋手来说呢可能你要特别准备也不太现实，没有时间。确实。是吧，因为你不知道自己下一盘是跟哪位棋手。对，而且不知道自己是否能赢、对。有可能是已经早就被淘汰了。是，更多的是要靠他平时的一些积累。对。那么其实你说起现在这个积累啊还有对 AI 招法我觉得大家都很熟。是。是吧，对。尤其是现在进入4强的棋手。
这个实力我就不用说了，而且他们都非常用功。对，因为都很年轻嘛。哎，有你发现没有？今天进入四强的棋手啊，最年长的竟然是柯洁了。啊，是吗？我想想，柯洁对手啊，杨宁，对的，是吧？我就看到这四位棋手的时候，哎，我发现这个变换太快了，是吧？柯洁是97年的，对。然后谢尔豪和杨景新都是98年的，嗯，像今天这申真旭的话是2000年的，对，申真旭是最年轻的，对。可以说现在已经是这个基本上后浪是吧？后浪太强了啊。那黑的这个对这个拆边啊，这都走的比较普通啊。如果黑的要是像这样撞，也是一种很常见的下法。如果大家有看的话，柯洁对唐伟星好像啊，那个王中王的时候，唐伟星就是这样碰上去的啊。其实这个布局呢还是非常常见的，可以说是大家都下的滚瓜烂熟的一种，不亦乐乎是吧？都很熟悉，然后还在天天下就是看有没有人有新的一些发现。对，反正就是黑棋白棋大家都很正常，这个布局。那么白的反逼啊，这个黑的把这边白的限制住了，白的就把黑的下边两个字限制住，对，这样都给对手一些压力。这个招法大家都很熟悉。接下来夏尔豪九段是点在这里，对，想先出手了这个地方。这一点是不是也是有招的啊？也是套路，点应该就是黑的这步啊拆边之后下面产生的变化啊，这个点是比较可以说比较必然的、啊、这个原来我们觉得拆三一般打入是高的或者是低的、啊、是吧？因为有这个逼住这个子一般是高打入比较常见、嗯、但现在的话由于白的下方有个子限制住黑的，白的有可能选择跳或者飞出和黑的战斗啊，这个应该是黑的现在打入所担心的。嗯，如果黑的选择贴出，嗯，可以看一下，我们如果黑的贴三个，啊，贴三下，白的就在长，啊，可以看，虽然白的这个子被黑的分断了，可是下面黑的这两个子也是被白的，可以说这个子逼住的位置闪闪发光，对，这个绝好点，对，一方面，同时这个让黑的活在脚上，另一方面。白的自己的配置是非常的好，是啊，而且白的这子很轻，随时以后腾挪都很好处理。所以这边先有一颗白子之后，黑棋好像不太肯打入了。对，黑的这个高打入就比较危险、哦、啊，一般就不会采取这样高位的打入啊、哦。原来如此、啊。那如果高位的打入在白的没有啊这颗白的子的情况下、嗯，比如说这时候白的是拆边，嗯，那么黑的是可以考虑啊高位打入的。现在如果白棋再飞。那么就不一样了啊！对，如果现在在飞，那黑的还是刚才这样贴三下，白的长，然后黑的下面一跳，顺势。对，这个等于绝好点是被黑的抢到的、哦、啊！这跟刚才那个图就差距截然不同，是比较明显的。对对对，啊，有这么一飞出来，是的。所以白的这步逼住呢，一个是限制黑棋，一个是补强自己的两颗子，对对，间接的接应一下自己的两颗子。所以黑棋现在是点，对，黑的点。这点的意思呢，就是下步棋在走的话比较严厉啊，比如说我贴起或者我爬灰，对，更紧凑啊。对，嗯，现在白棋能不能挡下来啊？啊，挡下来，黑的会上贴，这样马上在局部形成一个肉搏战。哦。因为这个被贴出来之后，其实看这边子力黑的是比较多的。对，这个时候好像黑棋的子效一下发挥出来了。对，如果直接是比战斗的话，白的可能会不利在这边。这时候不能用蛮力啊。那小申肯定对这个也是非常熟悉的。对，他们太熟了。啊、这也是基本上是最常见的变化，所以说大家应该都会。嗯，这一压黑棋是搬起来。现在如果。对，有爬的，爬回去，爬白的还会跟着黑的长。嗯，啊，黑的其实就是选择一下这个地方爬不爬一下啊，白的黑的可以然后再搬，这样也是一种变化。再搬，啊，这样白的有可能会因为爬了一下，有可能白的会选择脱脚，转身了。对啊、哦，这边脱了虎，嗯，啊，看一下黑的是怎么啊应对。其实这也是比较常见的变化。嗯。那么实战谢尔豪选择搬，他是想让白的断。这个地方他想还原成
黑的高位打入。那么如果白的一断，就形成了黑的刚才高位打入的时候，那么白的拖过，黑的会选择扳，白的断。那么现在如果白的断是一样的，黑的好单长，往上面一长，这样的话白棋好像只能吃这一个子，对，白的只能吃啊，黑的打吃。那如果白的要提掉的话，黑的是要打上去的。哦，要马上打上去。这个劫的话，暂时白的由于全盘没有劫财啊，是开不上去。出其无劫。对。那如果白的像这种造劫的话，黑的可能会选择在上面忍耐一下。嗯。啊，因为这个地方如果再发力的话，有可能被白的造出劫财。嗯。所以说白的一般不太敢提，白的是要粘住，那么黑的冲下去。总之是在这边破坏白的眼位，那么白的加过，黑的小尖一下，这个白棋要补一手，必须得补，这个不能被跑出来。那么黑的再跳，哦，这样子白棋好像整体还没活，对，整体是白的是一只眼，然后黑的通过这一串呢，把这个脚护住了，黑的现在比较厚。比如说白的要跳出去，黑的就跟着出头，嗯，这样至少整体是对白的一块攻击，攻击的趋势。对，虽然不能说白棋很苦，但毕竟还是有一些负担。对，主要你没活你就总有这个担心，对，这块毕竟没活而且我们前面说，如果是直接打入的话，白棋可能会这样子飞起来反击，对对对，反击，等于是白棋现在放弃反击，只是选择一个拖过。对，等于是现在黑的是活了，那白的是没有活境。对，你虽然说现在这块棋不会死，但是你也没有活境。嗯，以后总是要付出一些代价。对，所以呢，这个变化两位棋手也都是很清楚的。是的，白棋所以没有选择断，这个估计是黑的。算是预想图吧，应该是预想，希望能下成这样，希望能下成这样但是这个深针续九段也不会轻易的如你所愿啊，它是反扳。对，这个图我也见过，我印象中黑的这时候还有往回爬的图啊，这时候我记得有一个图，可能场合不见得是一模一样的，但是有一个局部 AI 是给出还是要爬回的图。那如果白的长的话，黑的连扳。哎，这个图看起来黑棋不错呀，觉得很紧凑。现在这个地方马上冲断是吧？冲断的话，黑的其实刚好争子有利。现在这个大跳的位置是比较巧妙的引到争了，刚好引到争。对。那如果白的长，黑的虎，我觉得这个图如果现在下成这样，白的黑的是可以满意的。这样子黑棋实地，对，这样比如说黑的，对，黑棋实地还是挺充分的啊，这个大脚。是的。但是由于现在白多出这个子的时候，黑的爬，我觉得谢尔豪担心白的会不长，白的可能有可能会反击比如说这时候尖顶的之类的瞄着从这里打吃是吧？对，我是觉得他肯定是怕别人要反击这时候爬的话，别人不会再老老实实的长一个你现在爬是爬不到的，就有他的担心对。所以它是单长出来，那么单长出来就是又是比较简明的，又是另一个算是局部的一个定型 AI 的一种定型。对，这个定型当它一拖的时候，是不是后面就基本闭眼了？对，因为黑的现在如果扳的话，会不会扳呢？白的借势一虎、好像现在。打吃有点过分，黑的打吃白的上面一压，这个黑的棋形是不太好的。对，这个地方可以看这两个子线很尴尬动不了，发不了力，正好撞在枪口上了。是的，那其实退的话也有点一个意思，白的一压也不舒服，就你现在这没法再往前这个长了，这个黑棋气紧。那黑的这个图的话就是失败了，等于是黑的这个地方冲击啊没有发挥到作用。对，所以一拖黑棋长也几乎是黑的长是必然的，黑的想让白的活在里面，那如果白的粘一个，那黑的自己这样补一个，其实这样白的话这脚上目数并不大。黑的这个二路虎还是先手，可以看如果虎这算虎一下的话，
白的是要活的啊，白的活了脚上七目棋、嗯、但黑的这个外势特别的厚啊，而且这外面三个子这个白的都不好动了以后。对，几乎像是残子了、啊、对，是的，嗯，所以这是黑的长啊，说给你活脚，白棋也是不肯来活脚的，所以白棋反冲也几乎是必然。是的、啊、冲断，这个地方就形成一场相对比较必然的啊，这黑的必须得打拔，还是有一定必然性的。现在马上冲断，白的把下面再冲断，嗯，这样子看起来像是形成一个转换啊。啊，对，白黑棋现在冲，冲，冲的时候，实战白棋是选择的是打吃是吧？对，这里有没有别的下法呢、白的现在是比如说继续立，他可能是觉得继续再走的话不便宜，嗯，立的话黑的会打吃一下，打吃一下再挡住，嗯，这样的话白的现在走不走就有点难受了啊，因为他外面这两个子是软头，嗯，得压是先手啊，白的可能是觉得继续立一下是不便宜的这个交换，尤其是这里被打吃一下是吧？对，是的。那如果黑的如果打吃掉再冲的话，这时候先打，嗯，再冲，那白的就不会立了，那白的会小尖。哦，这个地方白的小尖的话，棋形就要好太多。对，这个打吃其实是有点卖味道的，把本来可以打吃了粘的这个手段卖掉了。所以这个次序选择也是比较讲究啊。对，是的，但其实白的还有另一种选择，白的现在单小，就你冲的时候我还是小尖。对，这单小尖其实看着也挺严厉的，下一手好瞄着这个断。单小尖黑的要立，嗯啊，这时候白的又面临选择啊，一个是自己再吃回，嗯，就是小尖一下是否便宜啊，另一个是断。断的话就是要一言不合继续发生战斗啊。又是一场战斗，黑的打吃了粘上啊，这时候白的弃子，白的弃掉，因为白的再拐过被黑的拐出来，白的战斗有点不太有力，然后白的打吃一下，然后拐黑的压，白的再打吃一下，嗯，然后再扳头、啊，这时候黑的是可以弯或者虎的两种出头，嗯，那如果黑的虎白的比如说可以吃过或者可以考虑外面走两下，这个长掉吗？退掉啊，这也是比较舒服的，白的再吃回，这个也是一个图，对，这又是形成另外一种转换，对，这个非常的复杂啊，而且跟刚才的话区别就很大了。嗯啊，这个地方白的能吃两个子，现在被黑的吃掉。对，吃回去了。啊、而且底下厚薄，看白现在有两个断点，厚薄也差不少。那这边也是发生了翻天覆地的一个变化。嗯、就是这时候冲的时候，白棋是有小尖的选择。对，如果小尖的话，大概率会下成现在这个定型。就是看白的选择。其实这时候选择权是在白的手里，就是黑的冲的时候，你白的到底选择哪个图？那我们看实战。实战小申还是没有选择这个相对复杂的变化啊。对，我觉得他可能认为满意了。对，我觉得他应该是觉得实战也不错。对，所以黑棋冲的时候，现在白棋面临一个选择，白棋现在选择相对简明的，就把这两个子爆吃掉。对，直接吃的最干净。那么黑的也是、通过弃掉两个子打过，这样子形成一个实地和外势的一个转换是吧？对，黑棋是得到了脚步的实地。对，黑的这实控也没少捞、而且这两个子感觉也是残子，基本上跑不了。对，那据你了解，谢尔豪是比较喜欢实地吗？
对，应该是比较喜欢实地。那他选择这个变化可能也是跟他的这个偏爱有关系啊。对，虽然这个图好像 AI 给出的胜率是降了一点，对，黑棋来说是降了一点，对，但是也还好，也没差几个点，就可能就差五六个点。所以有的时候我们说，虽然有时候胜率可能略降或者是有点吃亏，但是如果说你比较擅长这个定型，或者你认为还可以，其实也可以尝试。是，我觉得就是要下到自己喜欢的路子，或者下到对方不喜欢的路子上，对，就让他下的比较难受。虽然有时候可能会降一点胜率或者怎么样，但是那一点胜率对人类棋手来说是没什么区别。重要的是你能够掌控、啊。对对，就是像有的喜欢实地的棋手，让他全部走到外室，比如说或者是虚花花的模样，他反而不太会把握。是的，是的。毕竟这个 AI 的胜率是基于他自己对后面的后半盘的掌控，我们人类可能很难达到那种那么精细的操作啊。那我觉得这个图的话，如果在人工智能没有出来之前，就是基本上就是比如判断一下就是两分，是吧？对，这种的话因为比较难判断嘛，首先这个地方白的你说这有两个子，然后这边这么厚，这白棋配合还确实是不错，配置是不错，但是到底这个能为多少目，这也不好说。然后黑的实力是很多的，然后这时候白的走哪，然后这个地方以后到底怎么算，能怎么乘多少空，这是个未知数，怎么算的话是非常难判断的。对，所以就是 AI 在这个虚的方面它的判断确实是要准一些。对，但是他也只告诉我们，比如说当前的胜率，比如说我们没法跟他说，问他这个地方白的你算多少目啊？如果他能回答这个问题的话，我觉得判断就好判断多了。是啊，就是你怎么去判断这个地方，就是比如说有老师的话，你是可以问他，你说这个地方老师你是怎么判断的？对，但人工智能没法告诉你，他只是给你一个答案，对吧？一个胜率就相当于一个最后的答案，但是这个数字究竟是怎么构成的？中间的过程你都不知道。对，应该有更详细的解释，是吧？对，所以这个解释中间这个一系列的这个变化，就需要人类棋手高手自己去琢磨了。对对，好，我们看接下来，现在是黑白棋的先手，白棋实战选择的是，对，又继续飞了一手，加了一道扩张，继续这手确实也很大啊，扩张自己，同时呢也是限制黑棋的发展。白的比如说好点的话，可以显而易见的啊，这个连片，继续连片肯定是一个好点，对，显而易见的大场。但是呢，黑的他肯定担心黑的飞。这个是肯定是他走这儿的时候认为如果连片黑的会继续行棋的地方，双方的好点。对，首先他比如说自己这么围的话，这个棋就是需要判断啊。这个棋白的首先黑的如果继续跟白的对围，然后是一个怎么样的局势啊，而且白的这边能成多少目啊，他应该是就是也判断不清啊。这个太难了。是的，就是在这种地方虚花花的地方是最难判断的。对，所以这个时候是不是有的时候也是一种感觉呀，棋手这种感觉，他认为这时候飞一个也不错。对，他先那个这不飞，先扩张自己，然后倾销着黑的嘛。他觉得这有点像天王山。对，也是不错的大场啊。往黑的分头这个选点是不是人类棋手包括 AI 大家是比较一致的。对，这个是比较，因为白的上方这三个子还相对算是厚的，但是如果黑的再往这边去的话，白的这个毫无疑问肯定是走下面的因为上面这个间隔，首先这个叉二，看一般这个棋黑的都不是叉二的，黑的是飞的，就这个地方叉二是不大的，因为这个扳弧有先手位的，对，跟上面扳弧有关系。对，那所以说黑的要往下分一路，然后这时候白的会面临，现在有点稍微有点为难哈，走上面还走下面，这两边逼，从这边逼的话，黑棋只能拆一，对，就是说这两边哪个大？如果从这边拆的话，稍微窄了一点，但是毕竟也是围到空了，是吧？对。所以说就有的时候下棋的话，你走一个点只给别人一个点下，别人就比较好去应对，因为别人这是必然的。那么当你走在这种选点上，别人有两种应对方法，然后又不知道走哪种时候，别人是容易犯错误的。对，这时候白棋有点小纠结啊。对实战还是选择的在下面拆一。对，我觉得这也是
人类棋手的第一感吧。我觉得基本上大部分人类棋手，就如果现在选的话，应该都会小飞。如果是你的话，也是选择我会小飞，也会小飞，而且是比较明确的说，我肯定会小飞。哦，因为现在很简单，白的中心思想是这块空，对，不可能白的说我围魏这个地方我就够了，嗯啊，这是不可能的。白的肯定是要把下面这块空做强做大，嗯，那么很简单，黑的这一拆一肯定是限制了白的下方这个空，对，啊，所以说白的要围空，那肯定是要。啊，小飞就要把这个幅度，我们可以看这个幅度要扩张，对，是吧？然后比如说变宽，下不齐，比如说怎么围啊？这是我的失控了，嗯，就是这意思。这个很立体，那肯定不会把黑的往下面这块地方改。对，啊，这是你的大本营。除非我要杀了你这个子啊，那就另说了。但现在是不太可能，不太可能。对，啊，黑棋高拆。对，但是我该说完，但是好像。那个人工智能是走上吧，哦，AI 还是建议 B 这边是吧？虽然说这两个选点呢，那个胜率差距很小，嗯啊，但是好像人工智能还是走上面的，啊，对。但是我基本上问了好几个棋手，他们都是这还是愿意走下边，就说不太用思考，觉得这个是比较必然的。这个还是比较好掌控一些，是吧？比较好理解，嗯。就 AI 有时候给的一些选点，好像。只能是只可意会，对，很多时候我们都看不懂啊。那黑的高拆啊，然后白棋，嗯，继续扩张。对，这时候他是走在这儿，我当时在想他为什么没有啊走在更狠的位置。这一点他大致要爬过吧？爬白的压。哦，这个你这个比较直接啊，对，这样黑的。比如说顶一个白的顶一个，嗯，这样白的对黑的压迫可能更紧凑一些，对，同样是扩张是吧？因为下不齐这个二路漏是比较严厉的，对对对，啊，这个漏完黑的这整块就不活了。这个黑棋感觉是不是还要在这一带要走一手啊？那如果走一手，白的继续扩张，不知道会不会更好？嗯，更紧凑，有道理。实战这个申真旭选择的是一个比较，稍微温柔一点哈，比较含蓄，含蓄，啊，对，没有那么直接。用黑的拖拖，啊，试一下应手，适应手。其实白的，如果就是说这块空，它是可以选择退一个。啊，这一退是不是像好要动动脑筋了？下面可能黑的就会直接来了。毕竟下面这个还是很宽的，对，很宽，嗯。这个上面这口子也没封严，是的。那么他选择外扳，对，他外扳也是正常的。外扳的话，等于里边就给黑的留下了一个基本上是打劫活，或者就算黑的是活的。打劫活大概就扳一个，比如说扳一个，嗯，那粘。如果白的，哦，白的是粘哪个？粘这个？可能是粘这个，但也不见得。这个，如果狠一点的话，是可以粘这个。嗯啊，因为粘这个之后，黑的就不是很好活了，局部。黑的可能得靠啊飞一个，嗯，这种，反正里面是有一些味道，对，嗯，肯定是有棋的，嗯啊，但白的是觉得这个地方是我的主要势力范围，对，大本营还是主要的精力放在经营这边上，对，可能觉得围住这个我就够了，可以，确实是这个太立体了，啊，这个七路啊，中间有七路，黑的。而且他也觉得黑棋呢，你暂时也没空来活这个角，是，嗯，也要看看这边的发展。对，黑的想活这个角还是非常久远以后的事情。对，你这两个子还是要现在要处理一下。嗯，黑的小尖一下，往上面小尖，上面尖起，这个小尖也是很大的，一手，啊，有一手棋价值。基本上在上面黑的以后继续行棋的话就是小尖，嗯，啊，也没什么别的选点。对。白的搬了虎一下，应该是，嗯，啊，这也是比较常见的招法。先搬了虎掉，再靠压。连搬。嗯，正常的情况下，黑棋退一个是吧？啊，正常情况下，正常黑的现在白的搬了虎掉的话，黑的正常应该是要连搬哦。黑的应该是不肯退了，如果退的话可以看这个搬了虎掉就被白的便宜了。便宜了哦。
所以说正常黑的应该是要连扳，那、现在白的可能会选择打了长，啊，黑的粘上。就黑的如果跟白的继续行棋的话，首先黑的这边没活，这三个子有点越来越危险了。而且这边这地方这如果不走的话也没有处理好，所以说他是想在这块想继续跟白的形成一个对攻的状态，不是像现在白的基本上是后势了。对，这样子就太如白棋所愿了。搬的时候现在黑的西尔豪九段是打出反击，反击，但这打出也是白的之前想好的，打了冲的时候白的一穿，也不能说很严厉，白棋有所防范了哈。这个时候先啊，对，黑棋贴，然后白棋顺势一扳，可以看这个地方黑的嵌下去一个冲，对，黑的自己一会儿需要补一手在这里，总是要补回去。黑的扳，白的黑的粘上，黑的这地方下的非常厚，第一杆总是想立，但是立的话上面这个虎黑的是个软头，对，这个头就软一些、这个、对，这个是一个判断问题了，对，这个时候有点我是感觉可能是直接就怕白的这个虎断，对，直接断上去就可能立的话、白棋虎有点动不了，是吧，这个棋形不太好走，这有些纠结，所以他实战还是选择的粘，粘的话对头出头是有帮助，对，白棋虎，白棋也就没有扳了，白棋是单虎，对，这个地方白挺有意思，白的是虎在这个位置啊，正常的话白的还是会虎，应该虎了长，这样就算了，双方和平共处，这样黑的也没什么好保留的，黑的就粘掉，把这个粘掉，这个白棋也要，白的也要大致辅助，然后黑的再想办法这个地方出头，看看这一带怎么处理，是吧，他可以看，如果同样这个他要把这个棋下在虎的这个位置哈，如果白棋黑棋正常也会粘，是吧，白棋补一手，这样的话这样子黑棋，白棋是觉得黑棋这样不好出头吗，这个也不知道，或者是他怕刚才这个地方虎掉呢，黑的不粘掉，但不粘掉的话就是以后有可能有一个这个白的比如说这地方连扳，白的是个软头的这种可能性，但不知道白的这地方是到底是怕什么，因为 白的冲下去也是很严厉的，所以这步虎呢应该不是好棋，对，回头看还应该还不是，还是应该虎这里，因为总是感觉虎在这边黑的头要更软一点，而且这下面这个星位的小尖黑的自身是有一些联络上的问题，就是虎这边对黑棋压力更大，对，实战虎在这里白棋自己倒是厚实了一点，但同时对黑棋的压迫呢也没有那么强，对，现在黑棋黑的靠黑的就没粘掉啊，现在是应该粘掉吗？其实粘掉没什么好保留的，至少是感觉上，心情上是有点想保留，但是黑的主要保留一般保留一个棋，你是要有一个比如说这种长的可能性，但现在基本上没有，因为黑的长的话正好顺势被白的冲下去，这个冲是先手啊，对，这冲黑的得提脚，这样白的做活粘，就等于这地方其实你保留不知道在保留什么，这边冲下来以后这一串黑棋你还得自己补，对，可以看这冲下之后白的飞完这一路力是先手，这个一路力也是先手，对啊，甚至这小尖也是先手，所以说这冲下来还是很大很大，对，就有的时候保留呢你不知道他在保留什么高手都比较喜欢保留，对，但是就是人的话总是想保留一些，想要保留一些，对，不想去想保留一些变化啊，对，说不定以后可以有更好的，可能有更有利的，对对对，但是我发现 AI 经常会 AI 的棋经常就是把这个很多变化走掉，对，他的基本上就没什么保留的，对，在他眼里你那些
不走掉的以后可能就走不到。也是有一定道理。是。黑的靠，那像现在靠的话就被白的。对，现在、啊、这个地方对深圳市确实是很机敏，马上就冲断了。对。那黑的拐 这只能粘啊，这被白的冲。对，这个这都是先手。啊，这时候白的是选择，实战是选择了粘回。他是有看看狗、啊、回，对，他是虎回来，啊、就还选择联络。白的还有另一个图啊，外打，打吃这里啊，这是。就是为什么说刚才黑的不走？打吃这里这个断不怕，黑的可以。现在不能，现在能断吗？黑的能断，现在马上能断是吧？啊，能断是又形成转换了。白的踢，嗯，这样白的是要弃子，但是黑、这个、黑的气也挺紧的。黑的气是非常的紧啊，这个地方黑的只能靠虎，然后这个地方可以看啊，这个地方白黑的是。打掉一下，这是先手粘上，一路搬粘，啊，这个地方打回，嗯，好像这样是能，哎，这样还不太对，这一靠靠没事，这样白的有一打，哦，打这个啊，黑的黑的不用搬粘，黑的直接打完加就行，打完刚才怎么别搬粘啊、哦，加就行，单加。白的立，黑的度过，这样是、哦、这样子是黑的快一气，但是被搜刮的也比较对，这样白的等于这全是先手，白棋提也是先手，提都是先手，那你当初搬一下就苦肉计了，对，必须得搬，不搬的话黑的就杀不过白棋了啊、哦，这样的话就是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对，形成一个转 转换，嗯，但这个图的话是就是。判断是黑的是不太有利，这样的黑棋吃了二四六八九，吃了九个子，但是外围现在白棋铁厚，对，白的非常非常的厚，接下来白棋是不是就可以肆无忌惮了，对，白的就这些这个子都不要了，就白的就是围着控，对、啊、这是比较担心，这时候吃这九个子感觉还是见小了，但是这得判断，这就是为什么说判断是最难的，嗯啊，因为这个图的话是就是 AI 比较担心的带的一个弃子的图、嗯、AI 推荐还是弃子，弃子啊，弃子的话胜率白的挺高的啊，实战这个深圳旭哥还是选择的啊，把这个子、啊、把这一堆子救回来，对，这是看得见的，看得见的目数啊，二十多目棋大概是，因为黑的自己还是围了一些空的。不过和刚才那个变化比，确实是打下来也是很诱人啊。对，这很难这个地方，但其实现在白的这样下也是非常好理解，因为刚才说过白的这个一路是硬头、嗯，其实黑的呢这块棋它还不是很厚，如果被白的打入的话，谁厚谁薄还不知道呢。嗯，就是黑棋长过来这边这个空并不能算是黑棋的。对，嗯。那么是战黑的虎，虎的鸭，虎的鸭，他是这么来定型，吃下这个子，嗯，啊，他是觉得挺满意这串，来棋搬，然后打入吗？对，打入了，打在这里，这个打入是非常的严厉。白的也是这个狗回的，应该说这冲下去这个这一串白的思想是连贯的，嗯，啊，他想冲下去之后，黑的线上面变薄了，然后这一打入非常严厉，黑的拐头，对，自补，这个靠了扳也是对付这个大跳手脚的一个常用的手段啊，对，这是最。著名的变化，长，嗯，那谢尔豪在这地方选择了一个爬，哎，这个地方和平时大家常见的不太一样，平时是粘上，那么白的现在如果是粘上，白的肯定会选择爬了一贴，这样基本上是白的通过弃掉两个子啊，白的从这地方出来，嗯。黑的对这个图是非常的不满意，如果继续白两黑的跳一个，那么白的现在比如说小尖
现在这两个子呢，黑的还欠一手啊。这个正常来讲，如果吃干净这两个子需要顶，嗯，但黑的现在也没有这么多时间，如果顶的话，这边跳两下可以看，如果上面跳到对上面这一跳，黑棋眼位堪忧啊。对，而且白的是已经活了，现在白的通过这一打路啊，这个后薄已经逆转，对，这个力也是先手，下面只有一个后手眼，对，半只眼，半只眼，现在还轮白下，黑的这棋还得往出跑，太苦了啊。所以黑的这对这个图是非常的不满意。对，黑的选择爬。黑棋呢也是想下的紧凑一些，嗯，让你白棋这边呢没有那么轻易的抢到先手。对，然后白的虽然打了长一下，啊，这是常见的这些常见的，嗯，哦，对，单长。黑的拐翅，一般的。为什么黑的不爬？因为白的打了长之后呢，比如说这个拐是先手，可以看，拐黑的只能吃回，嗯，然后再拐，这下拐是先手，之前呢可以先尖一下，这也是先手基本上，嗯，然后再拐一下，这样等于白的通过这个靠的这个子啊，这边尖到了，然后这边多出了四个子，啊，这在平时的话白的是特别便宜的，嗯，就是等于是给黑的这个角限制住了。那么在现在这个场合，大家一看好像。白的好像不太对，因为这边虽然多了几个子，但是毕竟黑棋这边很厚，对，你多的这几个子有可能成为自己的负担啊。对，这两边这两个子也不活，这四个子也不活。对，那所以说黑的这步爬呢，如果像这样的话是非常满意的。嗯，那白的这地方就出现了一些比较严重的失误啊。这申真旭，我感觉这地方他是属于平时这种定型的比较习惯哈。啊可能就顺着这种逻辑就下了。那么现在白的其实啊，应该灵活一点是吧？对，其实他靠的中心思想呢，还是想弃掉这两个子。是。那么现在黑的长，白的小尖，啊，白的其实只要在上方做活就非常的满意了，嗯，啊，这做活之后，这两个子如果黑的不吃一手，被白的长出来还没有死，对，还有活力。那如果黑的吃一手，其实跟刚才是大同小异的，一样。我这个他白的跳一下之后，白的再一出来，嗯，这个图是黑的是很不利的。现在黑棋可以压过来吗？啊，对，黑的是可以压过来。那比如说白的就虎一下，然后现在把这个一长出，那白的上方是已经活了，嗯，那这三个子呢还没有死，啊，哦，所以黑的外面这还有个断点，其实这断很严厉。这三个子。看起来比较孤单是吧？是，但是黑的这边黑的自己也没有活。对，你好不太好拿住它，这脚上要缺手棋，如果有个拐的话，可能对，黑棋就厚实很多了。嗯，关键白的现在在上方，黑的这个空里已经活得很舒服。对，白的棋形还是比较好。嗯，就可能白棋现在也是一个思维的惯性啊。对，我感觉他这种。就是平时的这种啊，这习惯了，对，习惯了，这打了一场，然后特别好，有可能这种这地方就下的啊，相对比较快一点，嗯。黑的拐吃，啊，黑先点，白的点，啊，黑的在这时候加一个，这个很细腻，嗯，这加到一下，可能有可能便宜了两目棋，是。这个立下来我再虎，对对吧？那白的小尖，黑的顶，可以看白的同样是自己这样出来的话，那刚才这边白的定型就把自己走有点太重了，对。那么黑的爬，现在立，黑的。黑的虎，白的顶一下。那可以看现在这个图和之前的区别啊，之前的区别就是现在黑的这边时控比刚才多了很多。嗯，因为刚才上面是白，这地方是白的时控啊。对，如果白棋是打了爬过来。对对，现在这地方是黑的时控，这个角很大。那么如这三个子呢，现在也是属于一个残子的阶段了。嗯，白的跑不跑呢？这个都无所谓了。嗯。那么现在白的所收获的是外面跳的这个子，对，那跳的这个子到底有什么用？
啊，能不能吃掉黑的？嗯，如果吃不掉黑的，现在咱们俩我是半只眼，你这个地方其实也就一只眼。对，这个重点就是说白棋、嗯、刚才如果能打吃了爬，它自己是活棋。白的是刚才是活棋，不仅仅是一个目数的问题。是，这目数加上就差十几目。对、啊，这个厚薄差别也很大。主要现在白的自己等于是自己也没安定。自己没安定，所以对黑棋压力可能黑棋压力会小一些。对，等于是如果吃不掉，咱们俩谁都杀不掉别人的话，咱们最终还要数目的。对，最后围棋是比目数的嘛？对。那你这些子都没有用啊，没有下在目上。那么白的小飞，嗯啊，这个也是一种我要攻杀的姿态啊。对，给他靠。白的打了长，嗯，那黑的这个头不能被白的封住，对，才跳，这个要出来。这时候这盘棋的胜率应该是最接近的，现在哦，是吧、啊？对，现在又是持平的，嗯，对，现在是胜率很细微，基本上是五五开，五十对五十，五十对五十，对啊，五十对五十的话，那其实黑棋胜率是比开局有所上升，上对，嗯，是一开始的话是黑的四十，白的六十，对。那么其实现在对谢尔豪来说是很有机会的。对，嗯。那么现在白的飞住，黑的贴，好。黑棋现在就做眼，目标很明确。对，他现在就是我要活棋。对，这个一搭也是眼位的要点。嗯。白棋长。那黑的实战选择了搬了连搬，搬了连搬做活啊，嗯，这个他活的是非常的简明，对，其实这期怎么走都是活的，就算现在单粘也是活棋、啊、自己就粘回也是活的，肯定是活棋、啊、黑的比如说你顶一下也是活棋啊，只要是黑的能尖到这个位置顶也是先手，对，可以看，哎，那为什么不顶了来做活呢？啊，对，这是就看他觉得哪个好，他觉得搬了连搬还是觉得从目数来说搬连搬他这样打是一二三白的三目啊，现在有可能有四目，一二三四有可能四目，对，但是黑的这地方应该也是长了一目棋，所以说目数应该差不多，他就是一个，这就是他自己觉得哪种活法好，虽然看起来是比较微妙的啊，很细微的地方、啊、很细节，对，但是是不是或者是黑的粘白的也会退，黑的这样也是活棋、就是一个判断了，对，你看认为哪里好、啊、因为这个变化其实很简单啊， 对他们这样的高手来说这是一眼就能看到的嘛，这是选一种、嗯、因为怎么都是活棋，对，活肯定是活的，嗯，那实战谢尔豪，而且这个选择权益是在黑棋手里连扳啊，但他可能就是他光在算目数，他现在忽视了就是他连扳之后白的上方这个地方眼型是比较好的，嗯啊，就等于现在可以看黑的一路是打吃一下白的一只眼，白的下手棋随时是一个活棋，对，那么之前不管是顶还是怎么走呢，白的上面这块棋是一块啊不活的啊，这个局部是一个活不了的，那对以后的厚薄是有可能有关系的，很微妙的一个，对，就是区别，厚薄的区别，其实黑的自己都是活的，目数其实差不多，目数也差不多啊，但是怎么让别人更薄一些啊，他这个可能是在这地方想的少了一点，对，但我看到这个 AI 给的胜率确实是就是扳下去和顶这个胜率给的差别很大，对，很大很大，就是会出乎我们的意料，是吧，在这种地方、嗯、对，因为确实尤其我们是看的是决议，决议对那个胜率要求是比较严格的、嗯、啊，有可能有个地方的一两目的差距可能就是好几十个点，对、啊、甚至四十个点可能就可能对他来说胜负就截然不同了，对，但是对人类棋手来说其实没有那么夸张哈，还不知道自己亏在哪，对，肯定没有感觉，我觉得这里、嗯、那这时候白的靠住、啊、嗯，白的就是先走后了自己，然后最后回到了他的大本营，对，还是要、啊、把这地方给收住，还是要扩张自己的大本营、啊、黑的粘白的拐，这个空也确实是
真的被它围起来了。对，这个地方确实因为一开始白的这边太厚了，太厚了，白的提了两个子，然后这地方这还飞起来，嗯，黑的想在这个地方直接做活基本上是不可能的，因为这一带你真的是想要找些借用都没有地方，一点先生都没有，没有，就是原来说靠一靠啊，碰一碰，这里完全对什么借用一下，他这里太铁了，嗯，那么黑的团铁厚，黑的这地方不想被白的打一下，因为白的打完之后，这个脚上就没有任何棋了，嗯，这个觉得不能忍受哈，要团，但被白的拐到一下之后，白的这一扳啊。那么白棋黑棋就要在脚上来动动脑筋。嗯，黑的小飞。那么白的靠一个。白棋靠。对。这个白的就是想定型。如果现在黑棋冲。黑的冲白的就断掉。就是。能黑棋能活。黑的能活。就是脚上呢，嗯，白的一直都说你是可以活的。但这样我就有个先手。哎，比如说我在这边甚至我可以搬一个。这边搬一个，就是现在就是我要破你木了。嗯，你要断一个是可以吃掉我三个子。那么我通过弃掉三个啊，嗯，给你这边打出来。其实这样黑的木数损失比较严重，这地方一会儿被搬啊。上面这个搬下来很大。你不吃我啊，你搬一个，那我就便宜了。对，你这个从二路，嗯，自己从二路度过了。对，这不管顶还是退，反正我都便宜了。对，啊，先手便宜，对，所以说就是现在这个脚大不大？我看看他靠的时候，黑棋觉得白吃这边，把这个子吃下来，白的搬一下，打掉一下，立了一个，这个不立的话有一夹，对对吧？这也是个大官子。是这样，黑的就抢到一个先手。对，现在黑棋先手，他是把这个子先手吃了之后，然后抢一先手，断。这棋主要现在是木不太够，是这个下了一圈之后，最后发现还是要比木。这个空还是成的太大了，嗯，是吧？是的。这个断的时候，白棋就打吃。你现在好像是可以有个翻吃能够多破几目棋，但是便宜的也 有限、啊，不够。这个棋白的这块始终之前一直都说这是白的最重要的地方，白的给它全部护住，这个子效还是很充分的。对啊，搬起来，这个也搬，也不小。但总之这一带没有棋的话，就目数是要稍差的，是吧？对，可以看白的这一串实在太厚了，像现在黑的这种啊，像并一个这种都走不到，这都是后手。嗯，因为白的上方你一冲我就补活，嗯，啊，我说活棋，那么可能跟刚才顶的区别呢，如果白的这块没活的话，黑的甚至比如说要啊围的大一点，比如说这种挤，嗯，之前都是绝先啊这种并，对，但现在都走不到了。这可能也是当初顶和扳这个胜率差别那么大的原因，对，差那么多的原因，就是白的这块其实不会再有什么死活的后顾之忧。就是我们如果回头看这个胜率的变动，其实就在这个不经意的这么不起眼的一个很小的细节，发现对这个胜率变化很大。对，嗯，那么白的把这小尖出来。其实如果说没有 AI， 可能我们很难找到一个原因，是吧？对，没有 AI 的话，我们会觉得白的可能一直都不错。对，因为从进程上下看的话，就白的后面下一会儿到现在这围住，基本上白的已经确立了胜势，嗯，那可能觉得白的一直都不错，就不会觉得黑的还有那么大的失误。对，确实想不到，就是一个顶和一个扳的差别。是，就黑的现在收目。对，现在黑棋也是尽最大努力啊，把这个目数扩张。好，对，白棋也下得好啊，先搬一个。对，白棋这个次序也是下得好。如果白的长一个，黑的这挤住啊，嗯，这是正常，就是黑的觉得差不多的啊。对，但白棋现在先搬也是个好次序，然后再打。就
深圳旭九段看来现在状态确实还是不错的。对。在韩国呢也是连续十个月排名第一。最近他们在韩国和朴廷桓下了一个七番棋、啊、七番棋。前三局他已经是3-0领先了。对。我感觉朴廷桓也是心态有点不好被吓的。对。因为最近这一盘呢那一盘棋感觉一直是朴廷桓还不错。然后到后面的话一个读秒钟的失误。感觉后面心态就不好，心态就崩了。我觉得从这个心态的角度来说，似乎深圳旭好像更强一点。对，有没有这种感觉？主要是深圳旭毕竟比朴廷桓年轻不少。对，2000后啊，对，2000年，差7岁。然后他们就这种竞技状态的话，一旦读秒在那种关键时刻的话，朴廷桓很有可能会犯错误。嗯。那么白的是虎了一个这个，啊、哦，还没有打，这个一路打掉，啊、这是收官的一个对好手，好手哈，这是黑的权力啊，然后挡回来。其实下到现在，从目数来说，是不是黑棋要稍差一点？对，其实这时候的话，应该就是跟胜负没什么关系了。嗯，啊，这时候黑的就盘面2-3目大概。哦，那就差别还是差距比较、啊、对高手来说差距是有点大，三星杯贴6-5半嘛，对，但是还是差距蛮大的。嗯，就是想正常收回来肯定是不太可能。对，那么白的实战立了一下，黑的打吃，白的拐住，嗯，黑子翻吃啊，白的踢是吗？对，这样黑子顶一下，像刚才白啊，白的扳住哈啊，白的这立一下，黑的吃下就是已经是拼命了嘛。对啊，这地方这一打，这局部就是打劫，嗯啊，欠着一块死棋可以说是，但是黑子现在刚才管不了那么多，然后这走完之后一看还是不行，这还是欠着一块死棋，还是得做活。那如果是刚才形势是调换过来的话，白的这种力，黑的肯定是一秒钟就要团住的、嗯、因为本身打劫这个对白的来讲是一个没有成本的无忧劫。对对，现在说到现在是不是形势已经很难追赶上了？对对，已经不可能追赶上了。对，这盘棋也是进程也比较快，在这个2盘半决赛中是率先结束的、嗯、是的，这盘棋主要谢尔豪下的还是比较快的，嗯，一如他既往的棋风吧。对，谢尔豪是一位非常快的选手，棋感比较好。对，嗯，那也很可惜啊，这盘棋最终呢是深圳旭九段直白战胜了谢尔豪、嗯、对，但我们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呢，这个决赛将会是一个中韩对决，从观赏性来说呀，更加精彩，这个绝对是更加精彩。对对，而且呢也是大家比较期待，深圳旭呢现在是韩国第一人进入了决赛、嗯、大家也很想看看、这个、这盘棋到底会不会是柯洁。对对，决赛呢也将会是3盘棋，是吧？3盘棋也是很精彩。那么我们这盘棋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嗯、我们过一会儿稍作休息，我们看一下我们另外一盘我们两位中国棋手的内战。好的好的，一会儿回来。嗯，有微信号为